如果你想让生活变得不同，那就尽量让自己先去做出改变。如果你还是读昨天的书，走昨天的路，见昨天的人，那未来怎么能改变呢？有一个词叫做不破不立，有些东西你必须先去摧毁它，才能迎来新生。不管是那些消耗你的人，令你恐惧和焦虑的事，还是一份你觉得毫无意义的工作，你必须把这些堵在路上的东西都清理掉。害怕什么就去面对什么，想要什么就去靠近什么，在声色名利中守住初心，在世俗目光中信步前行。就像有一句话说，光荣与梦想千篇一律，自律与忍耐万里挑一。虽然这个过程很痛苦，但这是你蜕变的必经之路。加油！